天我们来到了杭州西湖，我身后就是钱旺祠，听说钱旺祠后面有人拉二胡唱歌，我们绕过去看看。大爷开心的嘞，在唱歌，我只听过这个歌，我不会唱啊。花了六个十啊，来来来试一下吧。哎，对你手机上面口罩扣掉，就这样。那人君一别呀，今有雪花飞，思念这唱的是个啥呀？一个最难那之美。我第一次唱。你们哪里的？外地的。哎，外地是哪里啊？湖南。哦，湖南的。湖南哪里？湖南到这里这么远，再来个什么？小毛驴。小毛驴啊。给大爷整懵了，我的妈呀！哦，来回来啊！等等等一下，这待遇太好了，你就跟着他俩好了。好，那我要调一下你的音，好不好？大爷生怕我蹦断他弦。惊呆了，老铁，这是什么表演？拉了几年了？音乐你对对不了，你这个行。我用我的这个来。那就来个外地一枝花好了。好像是做音的嘛你，啊，这个